今日咧想試下整呢個毛毛波波嘅動物，咁咧就攞呢啲毛毛波波加埋呢啲黐埋呢啲小配件咧，就係變成一個小動物噶啦。做蓝色猫又可以做白色猫，可以做蓝色兔仔、白色兔仔，又可以做佢住嗰啲地方。嗱，呢只就系猫喵，呢啲就系全部动物啦。呢个 turtle 雀仔。但是他的名字叫做小倉倉，这个就叫低低啤啤，这个叫低啤啤，这个叫 frog， 有蓝色的 frog， 黄色的老鼠，又有的整橙色的鱼，蓝色的鱼。动物的 box 啦，我而家咧就想我想做个小仓仓。咁我哋点样做个小仓仓呢？咁我哋咧就首先拣选呢啲嘅颜色先，会倒喺度嘅。彩蓝色 ，OK， 可以拣颜色。
蛋液啊。Hello.